月薪2000，家里来客。来，兄弟们坐，今儿做了好几份硬菜来招待你们。哎，来，整起。大家吃好哈，有随时欢，大家来我这玩哦。来。月薪1万，家里来客。欢迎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没人好再招待你们。这够了噻。还有没了？有没掉的？工资那么高，还是菜没有。为什么工资高的还这么抠？